大家好，我是香蕉人。最近发现给小朋友看 YouTube 影片用的2011 Mac Mini 电源灯不会亮了，更别说是休眠时的呼吸指示灯。老实说，有没有这亮灯真的不太会影响使用功能，只是每次开机要注意听有没有开机声音，是否启动中。这开机声在现在新的 Mac 电脑已经全部都取消了，还真的让人蛮怀念的。所以我们今天来拆解这2011年的 Mac Mini， 看看问题是出在哪里，还有没有修好的机会。现在就开始吧 ，Let's go！ 先把 Mac Mini 翻过来，准备把底盖打开，用手指头扣住凹槽，往逆时针方向转动，并把上面白点对到第二点，就可以把盖子解锁。用敲棒把盖子拉起来。拿出螺丝起子工具组，用 T8H 新制起子把上部 WiFi 模组的4颗螺丝先拆下来。再换 T6H 新制起子，把 CPU 散热风扇3个螺丝拆下。在移出 CPU 散热风扇前，要小心注意一下，还有散热风扇的电源插座要先移除，可别一下子就大力移出风扇，电源插座可能会被扯断哦，要注意哦。再转动 CPU 散热管保护盖的螺丝，移出保护盖。在移出 WiFi 无线模组前，一样要小心一点。还有一条 WiFi 连接线要先拆下，才能移出 WiFi 无线模组，要注意哦。撬开硬碟连接座，就可以轻松移出硬碟。再把 Mac Mini 拿起来检查看看，主机板是否有损坏的地方。这里看起来怪怪的哦。不会吧？整个连接座脱离主机板，难怪电源指示灯不会亮。但这焊点也太小了吧？和先前在修理滑鼠的微动开关焊点也差太多了啦！我的妈呀，这真的有办法用焊枪一点一点焊回去吗？怎么办？真的太困难了，还是放弃吗？反正不影响功能也是可以用，或者是找人修修看。但这都8年的电脑了，我想肯帮忙修的人也不多了。就算有，我想价格也不会太便宜。还是再上网查查看有什么好方法可以处理的。还好在花了好几天的找寻，终于看到了一点点希望。我在 YouTube 上看到一个国外专修 Mac 笔电的神人，不管你的 Mac 笔电有任何疑难杂症，都可以帮你修到好。而且我观看了他许多维修影片和手法，真的让我的脑洞大开。原来要焊好这些超小的焊点，只要靠助焊剂来帮忙，这些焊锡就会乖乖照自己的位置焊接好，也不会焊接到隔壁去。所以我就按照他的影片中常使用到的东西一一买到手，希望这些东西也能帮我修好这连接座。那我们现在来修修看吧 ，Let's go！ 先把固定在主机板的连接座，先用工具把它挖下来。真的有够紧，又小小难挖起来的。Yes， 终于挖起来了。好小的连接座，看起来差不多和 Micro SD 一样大小吧，还是小心收好，掉了可就难找了。目前这些焊点看起来状况还不错，搞不好只要补焊锡加点助焊剂就可以搞定。先用酒精棉片把焊点先清洁干净，来增加吃锡的成功率。OK， 连接座也大概清洁一下。完成，拿出助焊剂，并挤上适量的药剂，插在焊接点上面。再拿出焊枪和焊锡，慢慢一点一点把焊锡补到接点上面。不错哦，目前和国外 YouTube 维修反应情况是一样的，所有接点吃起状况非常好。再用酒精棉片把助焊剂擦干净，等一下要上新的助焊剂也比较好焊接。清洗完成，再挤上新的助焊剂。
再用夹子把连接座放在主机板上，再仔细的把针脚和焊点微调对应好，再补上一点助焊剂。OK， 拿出焊枪和焊锡，我们开始把它焊接上吧。哇，焊枪活动空间真的太小了，一不小心太助力压就会跑掉，没对准，再用夹子慢慢修正推回来。啊，我的天啊，真的好难搞啊！我现在真的有点后悔做这件事了。拿起来再确认一下，应该没问题吧？也许吧。对了，这里还是要提醒一下大家，我不是专科人员，焊得不好请见谅，可别在下面留言泡我，感恩呢。最后再用酒精棉片把四周助焊剂擦干净。OK， 再把连接线压回去连接座上。完成后再拿起来看看，确认一下。应该是没问题吧。就先这样吧。开始把零件组装回去。首先把硬碟放回固定槽，再扣上硬碟连接座，再放回 CPU 散热管保护盖，锁上固定螺丝。装回 WiFi 无线模组前，先把天线压回连接座上面，插入 WiFi 无线模组，调整好位置，锁上螺丝固定。放回 CPU 散热风扇，一样先把电源连接线压回固定好，再锁回螺丝固定好。最后盖上盖子，对好锁点，再顺时针方向推回锁上。大功告成，让我们上机测试吧。插回 HDMI 线和电源线，按开机键开机。Yes， 成功了，终于亮了。Mac Mini 也正常开机中，太棒了，耶！先进入睡眠模式看看，呼吸灯模式正常吗 ？OK 啦，就是这样，没问题啦，太棒了！想不到我现在也算是修过 Mac Mini 电脑的人啦。所以影片到这里，如果你喜欢我的影片，请记得订阅和分享，也记得把你的铃铛打开哦，这样随时才可以收到我上传的最新影片。拜拜。